黄博士有在其他节目说到说，这个团结政府很像正在走回头路啊，为什么你会这么觉得呢？我的对立面的嘉宾们都觉得说马来西亚走在正确的道路上嘛，但是我又皮痒，就觉得说，哎，大家都说 yes， 我这个总要说一个 no一 no， 但是后来我就立马想到说，好像确实也是走回头，为什么呢？你想想我们现在的改革是先是有这个所谓的津贴改革，累进式的薪薪制，然后我们在明年7月的时候就会开跑我们的立法令，这一条路其实就跟当年纳吉上来的时候的路是一模一样的，因为他一上来2010年、11年的时候就是推津贴改革，2013、14年的时候就推 minimum wage 最低薪金，然后15年的时候就推这个 GST，18年就换政府啊，所以这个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条路。如果没有把这个教训好好的这个记住的话，因为政治干扰又断了，结果另外一个10年我们又再重新走的这个回头路，那个才悲哀。嗨，你好，我是能杰。这个时候你在收看以及收听的是由 BFM 财经所制作的自由时事。那今天呢，我们要来讨论的课题呢，就是这个外资抛售马股啊，还有我们的整个汇率是喋喋不休。那么究竟我们的政府有没有能力来稳定大马的经济呢？他们真的有出手吗？那么最近其实我们看到说，外资持续的抛售马来西亚的股票，那这个撤离潮呢，它是延续了长达7周这么久啊。那么根据交易所的资料呢，从4月8号观察到首日的卖出5782万令吉的马股。那么在开斋节的这个公共假期的当中呢，虽然只有这个3个工作日哦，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说，在当周的这个抛售马股的这个数字也是非常的惊人的。那么从3月份呢来观察的话呢，外资抛售马股的净值高达28亿之多将近29亿了。那么甚至写下了2020年6月份以来单月最高的记录啊。那这一集其实我们就是要来探讨一下，为什么外资会抛售马股？是因为国际局势不稳定吗？还是因为这个美联储它迟迟没有降息呢？还是有什么样子的因素？当然也有人说是因为我们国内的政局太不稳定了啊，甚至有人觉得说是因为我们最近一波接着一波的这个抵制 boycott 的这样子的一个现象，所以导致外资对我们没有信心啊。究竟到底原因在哪里？我们今天再次的请回我们的好朋友王锦荣博士来给我们教育一下，究竟最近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欢迎博士。哎，能姐你好。是博士，你观察为什么最近这个马股一直被外资抛售啊？究竟是外部的原因还是内部的原因？但我想首先马股被抛售这件事情也不是今天才发生嘛，也不是过去那7周才发生，其实一直来我们都常常会时不时你都会在看到报章头条，尤其是新闻这个金融版的都会提到这样的一件事情，尤其是过去那几年。所以我想它其实如果你稍稍有知道说这些外资它的操盘的方式，你就会知道说那一种什么所谓跟我们因为这个杯葛事件啊，对马来西亚政局不稳的，所以导致外资外逃这样的这个说法，其实就是这个滑稽之谈哈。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当我们谈外资，指的就是说来到金融市场，不管是股市还是汇市的投资的方式，其实的操盘就跟任何的我们关心的政治新闻、社会新闻其实一点关系都没有。为什么呢？因为它基本上考量的就只有几个理由。第一个理由就是说，现在这个时候是 risk on 还是 risk off cycle。好，就是说应该是世界上的这个全球的这个经济或者金融市场不稳定吗？不稳定的话，我们这个时候就是 risk off， 就是说你要避险，然后避险的方式就是你必须离开这种新兴市场，回到去新加坡，回到去日本，然后当然最重要是回到去美国市场，先避一避这个风险，看一看这个整个的局势如何。但如果是整个的这个局势非常良好的话，这个时候就是 risk on 的时候，来大家再次回到去新兴市场，那这个时候你才会看到说这个外资再重新回流到新兴市场，当然包括马来西亚这样的一个地方。所以我说最重要的当然第一个就是这个 risk on risk cycle。 那这个 cycle 它其实换句话说，像我提到的，它其实受影响的，就是说影响这一个决策的就是第一国际环境的这个趋势。好，当然包括这个地缘政治，包括经济的这个确定或者不确定当然也包括说像美联储的这个政策的这个转变等等的，但是就绝对和我们国内的这情况无关。因为你想想，如果那个资金来，它的理由就是说我来的，然后逗留的时间点大概就是那5天，或者甚至可能更短3天，或者是单日进出，这样的情况底下，我怎么会在意说
悲格不悲格或者政治稳定不稳定所带来的这个商业的这个影响呢？因为那个是我们所谓中长期的事情，跟当下一点关系都没有，对吧？然后第二点就是说，你看这个外资它操盘，除了说这是 risk on 还是 risk off cycle， 它第二个会考量的事情就是说，好，如果是 risk on， 我要去哪儿？我要到东南亚吗？好，来东南亚我要去什么地方？它基本上都会有一种循环制的，就是说我可能先去印尼、泰国的这个市场，然后回到去马来西亚、菲律宾，所以它都是有这样子的一种替代，然后循环式的这样的一个策略。所以它基本上就是它更多是一种机械式的 algorithm based， 然后更多就是基于纯粹的这种回酬当下，不管是汇率还是股市带来的回酬的考量，要解读我们现在这个外资外逃的一个觉得最重要的一个理由就是，过去这几周就是恰好正是因为以色列跟伊朗之间可能会升级的这个冲突所带来的一切的不确定性，当然也包括说什么呢？就是因为美联储的这个最近这几个月的公布的美国数据非常强劲，换句话说，大家可能会原来会对于觉得说今年美联储会降息，后来1、2月的时候，数据非常强劲，觉得说会拖延，会拖慢一些。现在可能出现说，可能今年也不降息这样的一个预期，所以就是这些原因导致说外资再一次就是往外逃。是，那简荣博士现在还有一个迷思啊，其实我也不晓得说这个到底是不是能够称为迷思啦，因为最近很多人应该是从上个月开始就在说美联储斩钉截铁的说一定会降息啊，4月份肯定降，因为如果美联储不降息的话，那美国就要去支付大笔的利息啊，所以这个是 no way 美国不降息。但是我们现在4月份已经走到了一半了，甚至都快结束了，美联储好像还没有要降息或大降息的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哦，所以你觉得说美国真的付不出这些利息吗？还有他现在不降息的原因是为什么呢？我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会觉得说美联储或者是美国不愿意付那个利息，或者付不起，或者付了以后然后经济就会垮掉这样的一种想法？当你想一想，一个国家升息升到5.25%这样的水平，从0.25就是一路飙到5个百分点这样的一个水平，然后持续了整年的时间。还不得已，还包括说经济不仅没有说放缓下来，甚至说现在每一个月的这个新的这个就业机会还是介于20到30万之间这样的一个热点，你就知道说美国经济有多强劲。包括去年3月的时候，就算出现说这种中小型的银行可能因为利息高了，然后出现那个危机，但因为基于过去美联储在处理这些事情的这种，就2008年的危机的时候的这个经验的累积，然后反应非常迅速，所以基本上就很快的也把事情给压下来。你就知道说，其实它在于不管是偿还这个利息也好，或者是说美国整体的经济韧性，在应对不确定性、应对这个高利息的这个韧性，其实是非常的强，这是第一点哈。第二点就是说，当然首先就是如果你有留意，就是像不管是这个鲍威尔，还是说他的 FOMC 的一些成员哈，就包括说 Washington 的这个 Chairman。那他基本上在接受媒体访问的时候都说，美联储直到今天为止，他们所谓的 baseline projection， 就是说他们基本的这个判断，还是说今年会有3次的降息。时间上还不确定什么时候，那可能会延后，但基本上还会有3次。虽然说市场的呼声开始出现说可能没有，好，就是1次都不会有。好，这样子的一个情形，但是我觉得最起码到现在来说，按他们的这个整个的决策，还是有那个保守估计，就是说基本的估计就是3次的降息。当然，他们也一直不断强调说，他们现在已经不会再给所谓的这个 projection， 就讲说他对于接下半年的这个整个利息的走向会如何。以前他会常常有给一个所谓的 guidance， 告诉你说会怎么做，但他们现在基本上已经不再用这个方式，然后更多是说 data driven 这个是国行常爱用的一个字眼，就是说数据来到哪儿我们就做到哪儿，好，那个决定。所以这个就是我的一个回应。当然回到去能解你的刚才这个问题，就是说到底什么原因导致说美联储不降息？很简单就经济太强劲了，强劲到我说你升息了那么久，不管没有放缓，之前去年还一阵他很担心说会不会硬着陆，后来没，然后就会不会软着陆，现在软着陆都没，我说经济还是热得不得了。
是，那其实降不降息，它也可能跟这个通货膨胀，它要去控制这个通货膨胀是有关系的啊。因为它如果它降息的话，可能它的通货膨胀就可能会有一点点脱缰野马，这可能也是他们担心的一个部分。但是其实回过头来看，我们刚才博士你说的这个 risk on 跟 risk off 啊，我们似乎都是一直以来是大家只要有风险的时候，就会让外资就是走避不及的一个地方。我们有没有办法成为一个像美国一样的经济体？其实现在不止美国，我们也看到很多的这个发达经济体，他们也是这些外资会去避险的地方。我们其实有没有办法成为别人避险的地方，而不是别人一直往外逃的新兴经济体呢？好，我觉得你这个问题问得好能接。不过在回应你这个问题之前，我想要再针对你刚才说的美国通胀这件事情，然后做一个简短的这个回应。当然，现在美国通胀它来到一个3%多8%这样的一个水平的时候，一直僵持不下嘛。然后就会觉得说，这样子的一种焦灼的这个状态是美联储不能够马上降息的一个情形。但是其实如果你在往深看一下这个美国的通胀，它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成分是导致说美国通胀现在一直降不下来。什么成分呢？那个就是租金 rent 的这个部分。那这个部分就是说，因为美国的这个家庭，它有很大部分的这个支出是用在这个给这个租金这个部分嘛。但问题是说，他们怎么去计算这个租金呢？他们其实拿的是在你1年前签下的这个合约，好，这个合同说当时的租金多少，然后这个号码就延续整年。所以换句话说，现在当下的通膨反映的其实是去年的这个 rent 这个 level， 而不是当下现在美国人的这个整体的消费的或整体价格水平的这个情况。所以你会发现说，它其实你除掉这个部分，然后来观察美国的通胀表现的话，它其实已经回到去2%这样左右这样的一个水平。好，这个是一个我想做的这个回应。回到去能见你这个有趣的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到底能不能够，其实就我们的这个金融状况来讲，它其实可以的。因为马来西亚的金融的不管是机构还是制度还是规范，其实是非常完善的。那最起码说，我们甚至在经历2008、09年的那个全球金融风暴的这样的一个情况的时候，你都不见说马来西亚金融系统有出现任何的这个大的问题，就知道说它其实监管上做得很好。但为什么我们没有办法像这发达国家像新加坡还是像日本，然后成为说避险的这个地方？我觉得有几个很重要的原因，但我想特别强调一个是什么呢？就是说你要成为一个避险的天堂，那首先你的这个货币必须能够在国际市场上自由兑换啊，又回到这件事情，就回到这个老课题。因为你想一下，当我比如说我在这个国际市场上发现说，我要避险，然后我要去这个马来西亚的金融市场，但发现说我买不了马币，或者我买不了这个马币资产 Ringgit asset， 我怎么避险呢？我避不了啊，所以我还是回到去其他这个地方。所以我觉得马币是否要重新国际化这个课题，它我觉得现在已经来到说，它就像一个卡脖子的一个关卡，然后我觉得我们一定要跨过去，跨不过的。我们大概可能一直会不断谈说，马币什么时候会回去三令级啊这样的一个课题，我觉得我们已经一直就是不断重复谈这个课题。就是我们看到几任的政府哦，特别是我们这2年换了好几任的政府，大家似乎在对于这个马币的这个在世界上的流通性这件事情，为什么都感觉上有点 shy away， 或者是就是刻意不去讨论它？因为它不会马上带来好处啊。就是不是我要做这个改革而让马币重新国际化，它没有立竿见影的好处。它比如说不像说我要做津贴改革啊，它有立竿见影的效果的，就是说我马上为这个国库，然后就是带来这个马上的这个效果。但是马币国际化有吗？可能没有，对吧？所以这是其一。然后第二个理由就是说，它可能还会在某种程度上让马币可能它会，因为大家对这97年、98年的印象非常深刻。你想我们现在的这个首相是谁？就是当年的财政部长啊。就是说我们现在整体的这个领导的这个政策的方向跟方式，其实也还离不开90年代当时候的记忆，当时候的这个教训。所以当时候教训就是说90年代就是恰好是因为马币国际化嘛，当时候虽然说我们有2块多对1美元这样的一个高水平，但是就是结果大家觉得说它就成为了一个主击的对象啊，所以会导致金融风暴之类等等的。但他们其实忘了一个已经改变的现实。什么呢？就是说我们当年我们受到了这个货币主击没错，
但是主机本身并不会导致马来西亚的经济陷入这个困境的。那是因为说当年我们的这个美元债务很多，所以是那个美元债务压垮马来西亚经济。因为你看一下，当我们回到了那期发生一马的事件的时候，令吉也是当时候从3.1块一路贬贬到4块多，马来西亚经济有垮掉吗？没有。疫情的时候也是一路贬到4块8，来回贬了2轮。我们经济垮掉吗？没垮掉啊，就是经济货币贬得最糟糕那一年4块7毛8的那一年，就是我们的经济增长8.78%那一年。所以换句话说，我们因为已经没有当年的经济的脆弱性，所以哪怕是现在受到主击，可能将来受到主击或者马币贬值，也不用担心啊，就是说它不会压垮经济。所以我说我们其实基本上可以把这个因为国际化而担心可能会受到主机贬值而带来的这个经济的坏效应，其实这个担忧应该可以暂时我觉得让它放下来，然后重新考虑，因为这个国际化能够让马币在国际市场上彰显我们的这个整个的经济的这个表现，我们才有能够重新回到去2块多的那个这样的一个时刻。那其实说到这件事情啊，又有另外一个论述啊，我也不知道该说它是个迷思还是怎么样，反正现在在坊间呢，大家就很常说马币今天会这么惨，还有你看日元啊今天会贬值，就是因为美国害的啊，因为美国的货币政策，所以呢都是老美干的事情，对吧？博士，你对于这样的看法，你有什么样子的解读呢？我从来不拜阴谋论的啦，阴谋论虽然说它很吸引人，但是它从来都没逻辑的。因为当你这么只说的时候，意思就是讲什么呢？就是说美联储其实是受美国政府控制的，但你想一想，美国政府是每4年就换一次，每8年就换一次，但是美联储它确实是一直存在的独立性特强的一个机构。你自然以为觉得像以马来西亚这个作为一个例子，就是说啊，这些国家机关都是受这个政治人物控制的，这样的一个想法就理所当然套在比如说像美国政治的这样子的一个理论上，它其实是不对的，因为它的这个独立性是非常之强的。对，美国这个国家的运作根本不一样，对，根本不一样。然后它的这个美联储的这个chairman， 他其实是需要经过国会，而国会你知道说其实是2党分裂非常强烈，所以从来不会说有谁能够控制得了，因为他们行政的 executive branch 跟立法是2回事情。当你觉得相信这个阴谋论的时候，其实你基本上也在觉得说日本其实就是来到今天还是就只是能够看美国人的眼色，对吧？但是你觉得说像日本这样的来到这样的一个发达经济体，由自己本身这个整个的一套独立的不管是立法还是执法还是行政的这样的一个机关的时候，他怎么可能只听命于这个美国呢？所以回到去最简单最根本的理由，也是最合理的理由，就是因为我说这个日本的这个低利息或者是负利息一直以来都是因为那个是要在提升这个振兴不起的这个日本的这个经济。你像日本经济这个整个 GDP per capita， 就是说人均收入自1995年以后从来就没有再增长过。就是你看一看那个图，基本上它就是一个横摆的一条线，然后一直来到去年为止，然后才重新出现上扬的这个趋势。就是说它基本上不是一个迷失10年，但是迷失近乎30年这样的一个情况，然后一直到最近终于能够摆脱。所以为什么说这个日本央行才正式结束它这个负利率的这个政策，把利率重新调到会正数这样的一个 territory。所以这个我觉得就是一个它不 exotic 这样子的一个解释，但恰好它确实是一个理由。而且我觉得有的时候把我们的问题归咎给别人比较快比较容易，对吧？对，比较容易但是也有人认为说其实马来西亚的股市没有那么糟啦就是我们在这个东南亚当中呢，我们公开售股 IPO 当中呢，马来西亚是第2强在首季的这个筹资破13亿马币那其实我总是觉得我们为什么一定要在后段班去比就是你在学校如果你在后段班的话，你可以拿第1名，你走到前段班的话，搞不好你就是最后1名。不是你觉得呢？我说就算是我们有东南亚第2高 IPO 第2多但是我就可能想问一下，就是说过去的 IPO 你记得多少个？大概可能一个印象都没有，这个就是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说我们并没有一些明星股明星公司国际公司愿意来在马来西亚上市，这是第一。所以它的这个上市并没有能够对于这个马股带来推动的这个效应，这是第一。然后第二，你会发现说，比如说我们在过去这几个月上市的股票，全部的这个发售价都是少过1块钱的。少1块钱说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它根本上就不会是外资
会关注的这个股票，因为它对于这个投资的规模有他们自己本身的这个限制嘛 ，capital market capitalization 太低的啊，它基本上它不会考量，就在它的这个投资的这个组合里面做任何考量，所以你的上市股市它对于外资来说一点吸引力都没有。好，这是第二。然后第三就是说，如果大家还记得，其实在几年前，在疫情以前的那一年2018还是2019，然后当时候的布萨的这个行长那就说了什么呢，就是说马股在过去10年出现一个现象是什么，就是马来西亚的股票上市的这个公司的赚取盈利的这个能力逐年在下滑。换句话说什么呢，如果股价反映的就是公司赚取盈利的能力，那么你有逐年下滑的这个赚取盈利的能力，意思是说股价它上不起来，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它限制说，为什么每次上了说一个1500点就一定要往下掉，那么不争气。我常说，我说你还记得我们1993年、94年股票就上到最顶的那时候的是什么价位吗？什么位数吗？1386点左右。我们多少年后，30年后，我们再谈着1500点。我说，然后美股都已经可能不止上扬到1万到3万了。我说，我们还在谈着1300到1500，好这样的一个变化，你就知道说马股它有本身自己的这个限制，就是说它没有吸引力，然后上市的这个公司根本上不吸引人，所以它吸引不了外资。然后当然也包括说现在。我说印尼的股市那么大，泰国股市那么大，我如果要东南亚市场投资的话，我干嘛要来马来西亚呢？那个理由在哪儿？也包括说什么？我说最近不是说在谈这个辉达的时候 ，NVIDIA 之前因为这个 AI 晶片，然后跟它 NVIDIA 相关的所有这个股票都会跟着涨，好，不管它哪怕它不是在美国市场，但是像我们 YTL， 然后 Power 不是跟 NVIDIA 合作嘛，就发展这个数据库，结果 YTL 的股市一点反应都没有。就说为什么这样子国际效应它没有办法反映到马来西亚股市上啊？这个我觉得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博士，其实我前阵子就访问了潘建成嘛，然后他就说，其实马来西亚可能我们在这个整个转型上面，你也看到，所以大概知道我要问什么啊？就他说，其实我们政府在招商的时候，或者是在我们要成为一个 AI 的 hub， 但是呢，我们其实都一直在引进工厂，就我们还是一直在停留在制造的部分啊。那其实马来西亚一定要转型，变成一个有设计能力的一个经济体，我们才可能或许像博士你讲的，我们才可能我们的股市也好，我们的上市公司才比较能够吸引人，是这样子吗？我觉得我们因为对于说政治领袖他到底有没有做事情，我们常常有自己的标准，就是说他要显而易见的立竿见影的一些效果。什么呢？我招商引资多少70亿、700亿，然后这些外资能够制造多少的就业机会常常你会发现说，我们都爱看这些数据来判断说，这个首相到底有没有做事情。当你一有这样子的一个判断，不管是政治人物本身还是我们民间对于政治人物的判断的时候，你就知道说我们的这个整体的思维其实完全都没有提升。你要怎么样子说能够招商引资，能够制造就业机会，就是要回到去制造。因为当如果在谈说我吸引的是做设计的，什么来的？然后任何有多少工作就业机会就是创造的出来可能就十来个，他可能就觉得说这个就是没有政绩，对吧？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第一个对马来西亚经济未来经济转型发展更重要的投资是什么类别，我觉得我们要有重新的这个判断，我觉得是第一。然后我也想可能就潘建成所说的就挨在刚才说的这个再多添一点，我们对于外资或者对于这种投资常常会有的一种想法，就是我们一定要吸引多少的投资来到马来西亚投资，那个才叫成功。但是我们似乎从来不会有这么样子的一种期盼就是说每一次首相带团到国际去的时候，他带了多少的马来西亚公司，然后获得进入那个国家的市场，拓展马来西亚公司在外国市场上的这个占有率。这个其实恰好就是所有发达国家当他带团到外头去进行拜访的时候，他会做的事情，不是说吸引多少公司进来，不是带了多少外资进来，而是把他本身的这个公司能够带得多远。我觉得这个是以后我们在看马来西亚的这个就是在相关的这样课题的时候，可能也要转一转的一个观念，就是说马来西亚的这个资本一定要走出去，我觉得这个才是我们的未来。
了解。好，那其实博士，我想大家可能在思考说，我外资在抛售马股的这件事情上面呢，都很紧张，然后觉得说快完蛋了。但是真的快完蛋了吗？其实外资抛售马股的话，对于我们经济上面的这个打击究竟是什么？其实就是站在股市上投资的人就烧到手，如此而已。OK， 然后你想一下这个外资，我们每次常爱用外资这两个字眼，我甚至有一次在看的这个报章，然后在他的那个标题啊，那小编给的标题就是说，一边吸引外资一边让外资逃走。好，就是说，因为的政府一边到海外去吸引外资嘛，然后这边就是外资进行。但这两个外资是不一样的东西。对，这两个外资是完全两回事情。当我所谓的吸引外资，是来这边设厂，然后在这边制造工作机会，然后把技术带进来，诸如此类的。但是我们另外一边谈的这个外资是从股市上把股份卖掉走了，是外国资金，对，是。所以这种资金为什么它溜走的时候，它没有任何对经济有任何效应？是因为它来的时候本来就不是做投资生产嘛，也没有所谓的把技术带过来，就是在马股。在这个汇率市场上，然后就是赚一把，然后不管赚了还是亏了，然后时间到了，然后他就卖了，然后就走了。所以它有影响的就是股市，就是那个金融价格的上上下下，如此而已。所以谁人有参与那个市场，可能就是你就是作为它的对立面，那个就烧到手。所以我觉得那个就仅仅是它唯一的损失，但对于经济本身，它其实一点影响都没有。了解。那博士你这么说，我就稍微安心一点啊，因为最近我发现说我访问过的上市公司，我节目一播出之后，它股价就掉，我还以为是我的问题。不过我也必须说一样事情哈，就是说如果长期来说，就是说。马股它没有办法获得外资的青睐，它其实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会发现说，这个马股其实上市并不是很好，它没有 liquidity， 它也没有办法说吸引这一些国际的投资者来关注我的这家公司的这个境况，所以它不会选择来马来西亚的。为什么去新加坡？哪怕新加坡的上市的那么比马来西亚昂贵那么多，但是因为说它面向的是国际市场，所以它有这个曝光率，所以我觉得说就短期的买卖它其实没影响。但是我觉得就长期来讲，它是一个必须被给予关注的一个课题。了解。但是我想我们很多的观众对于马来西亚的经济发展还有我们经济会不会有起色是感觉到非常非常焦虑的啊。那这个焦虑不知道是不是也因为黄博士有在其他节目说到说这个团结政府很像正在走回头路啊。那你是有这么说过吗？对，是。为什么你会这么觉得呢？那你觉得这个回头路已经走到了怎么样子的一个境界？我们要如何真正的朝向一个正确的道路呢？当然我那个时候就是我的对立面的嘉宾们都觉得说马来西亚走在正确的道路上嘛，那我又皮痒，就觉得说大家都说 yes， 我这个总要说一个 no no， 然后来敲敲大家脑袋激荡一下嘛。 OK。但是后来我就立马想到说，好像确实也是走回头。为什么呢？你想想我们现在的改革的那个整个的程序是什么？我们先是有这个所谓的津贴改革，然后我们再谈着说今年7、8月的时候就要推这个 progressive wage， 对吧？这个累进式的这个薪金制，然后我们在明年7月的时候就会开跑我们的这个 e-filing， 对吧？这个就是税制的这个改革。这一条路其实就跟当年纳吉上来的时候的路是一模一样的，因为他一上来2010年、11年的时候就是推津贴改革，所以大家还记得的话，当时就是这个整个油价自由浮动，然后 BRIM 也是在那个时候开始的，因为它是作为一个希望能够做一个缓冲的一个工具嘛。然后过后呢，就是2013、14年的时候就推 minimum wage 最低薪金，然后15年的时候就推这个 GST，然后我就在搞笑说2018年就换政府所以这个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条路。所以我说为什么我们在走回头路？你想想，如果因为没有新的思路，也包括说因为政治的这个干扰，所以本来应该一早在10年前就完成了改革，包括税制改革，包括津贴改革，却因为这个政治的这个问题，然后让它中途断了下来。结果我们发现说这还是一条我们必须再继续完成的路，所以我们就因此就再走个回头路。所以我当时就有这样一个感慨，就是说如果没有把这个教训就是好好的这个记住的话，你很大可能是路走到一半的时候，然后它又断了，因为政治干扰又断了，结果另外一个10年我们又再重新走的这个回头路，那个才悲哀。但如果不是的话，那我们就快快走完这一段，然后再把这个马来西亚经济往下一个阶段去吧。但是我觉得有点困难啦，博士，我自己没有到很乐观，因为最近看到有很多的改革，很多的政策实行到一半因为民怨，然后就
又优转特别是最近很像对于这个汽油津贴势在必行，我们一定会砍那最近又很多这个反对的声音出来的时候，是就不晓得会不会右转了。而且有时候这个你会觉得这个说的呼哈的很大声的改革，然后到就是很荒谬的，就比如说我们之前在3月31号截止的那个数据的问题，大家呼哈说一定要登记要这个干嘛的时候，突然发现说没登记无所谓，然后隔天会自动登记。对，你想想多么滑稽，它其实是对政府在进行任何政策改革的信誉的一大挫折。任何机制下来，我就相信说，哎呀，反正政府就说一下，到最后就是压力来的时候，反正一定会扭转的不用担心。大家就不相信这个改革，不相信改革之路就走不完的那其实博士，我这么悲观，你有没有看到一线曙光了？有没有什么样子的机会或者是希望是你观察到的？我没给大家一点点总得要对不对？正能量是我想有2点就是可能花最后这个时段来说说。首先第一个就是我觉得大家悲观其实是一件好事情因为所谓的悲观就是说，因为大家希望说我们的经济能够表现得更好。就是因为这样子的一个焦虑，其实我们才一直能够往前走。没焦虑就是说大家安于现状，那其实也不是件好事情，对吧？所以我就这一点来说，我觉得也是件好事情。当然也包括说马来西亚经济其实韧性真的非常的强。你想一想，我们从独立就57年到今天60多年，我们其实只有3年是陷入经济衰退的，60多年就有3年就是什么时候呢？85年、97、98，还有就是2008年，然后包括还有 COVID 就4次。那也是因为说这些重要的国际的这个政局的演变、经济的演变、疫情这种我们不受控的而导致的衰退，它从来不是因为说我们内部的政治的这个纷争或者说经济政策的大失误，然后族群之间的大冲突所导致的。如果是这样的话，其实我们这条路真的走不下去，但其实都不是。所以我觉得这一个是你放眼全世界，其实很少数国家能够，尤其像马来西亚这种这样复杂的多元的国家，却依然能够保持这个动力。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你担忧之余，我常在跟别人说马来西亚什么这个状况的时候，一到需要捍卫的这个底线，我总会说这句话，我说这个是我们应该要感到骄傲的一件事情，这是其一。其二就是说大家现在可能常会爱讲什么二次起飞这样的这个二次腾飞二次腾飞这样的一个事情，这个契机到底是什么？这个契机是因为其实马来西亚的这个整个工业化的，我们其实独立以后一直都不断在出现工业化的过程嘛，我60年代、70年代、80年代都有，但是它其实腾飞的最快的时候，我们常说是90年代，为什么呢？那是就是因为说整个这个国际然后的这个格局出现一个分裂的一个情况的时候，但当时候的分裂是介于这个美国欧洲国家跟日本之间的这样的一个在宏观政策上的这个分裂，所以才出现说有这个广场协议，然后你会出现日本的这个厂房，然后来到迁移到这个马来西亚，诸如此类等等，就是它有整个的国际供应链的一个重新的一个调整。所以为什么才出现90年代？我们最惨的时候，其实就工业化这个事情最惨，就是恰好是中国进入世贸的时候，世贸以后那几年其实特惨的，因为我们找不到自己的方向，然后当时我们才出现什么就是 middle income trap 中等收入国家陷阱这样的课题，就是那个时候。因为什么呢？因为世界大一统，然后大一统的时候就没有马来西亚这样的这个角色，因为太小了，你这中美大家都一家亲的时候，2个大国然后都已经能够搞完了。所以但是现在出现什么，你会出现说它再有一次的所谓的这个整个的国际版图的一个大分裂，要去风险化，而且去风险对最大好处就是说资金重新把焦点放在中国以外的其他地区，然后这个当然就是东南亚就是一个最重要的区域，而东亚里头你肯定离不开像马来西亚这样的国家。我最近也发现说，我觉得可能很多朋友也知道说一个事情，说我们以前常讲马来西亚的这个晶片产业落后的，做的是测试封装，但现在测试封装多重要，尤其说为什么呢？就是尤其对中国的这样的一个市场，当你在没有办法这个能够进口这个的先进的这个晶片，然后包括晶片的这个设备的时候，你当然可以自己在内部制造，你自己可能有7奈米的自己能够生产，他们也出来了，但是它的7奈米跟国际7奈米是不同的，良率上差很远，所以它需要靠什么？它需要靠测试封装这一块来加强它的这个良率，而马来西亚恰好就是这一方面的佼佼者，而做这个测试封装也不是美国限制的一环。所以就说你发现说马来西亚恰好在这个位置，我们能够应对
The West， 就是欧美、日本这一块的，我们同时有这个能力应对中国的这个体系，哪怕接着下来整个的工业，尤其是在这种晶片产业分成中式跟美式的2大板块的时候，我们都有应对的这个能力。我觉得这个就是恰好是我们今天所处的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环境。至少听博士这个分享呢，我是觉得还是有一线曙光的啦，还是有一些好消息啊。其实我觉得与其说第二次腾飞，我是觉得说我们都一直在飞，对，我们从来都没有怎么样子的很大力的掉下来过，所以我只是希望说马来西亚可以越飞越高。那不晓得大家在听了今天博士的分享之后呢，你的焦虑感呢是变得更多了，还是你觉得说听到了有稍微减低你的焦虑感呢？欢迎大家都可以在下面留言来告诉我们啊。好，再次谢谢博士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谢谢。正在 YouTube 收看的朋友呢，一定要记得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我们所有最新的影片。我们下次见。